每到换季的时候，很多孩子都会习惯性的中招，有些是天气的变化导致，有些是身体抵抗力差导致，而这些都是导致咳嗽的原因。而且咳嗽起来真的不是几晚就能搞定的，少则半个月，多则1个多月，而且总是吃了什么都不见好，都急坏了妈妈们。今天推荐的一种食疗性质的治疗咳嗽的是麻油姜末炒鸡蛋。这个食疗适用于风寒咳嗽或者体虚咳嗽的小朋友，每天晚上在临睡的时候吃1次，连续吃上几天，效果很显著哦。因为生姜属于辛辣类，对于体寒的患者来说，更能够很好的去中和调整。中医认为，大蒜辛辣性温，冷暖脾胃，治百日咳等症状，和冰糖一起烹饪可以有更好的止咳化痰的功效。大蒜性热，对于治疗风寒引起的感冒咳嗽有很好的效果，但是这个只能针对这个症状，如果是上火引起的就不能尝试这种了，会增加咳嗽的次数和加重症状。花椒冰糖梨的做法也相对比较简单，这种食疗适用于发热感冒引起的咳嗽，花椒具有治感冒的功效，而梨具有止咳功效，两者的结合可有效治疗由发热感冒引起的咳嗽。如果能够对症服下的话，效果也是很好的。用蒸的方式进行烹饪，效果更好哟。